继续来看高雄人武昨一栋徛街导火，厝主一家7个人拢未赴走出来，消防赶到现场救人，其中一个送医也是救无倒来。有厝边咧怀疑可能是电动车咧楼骹充电才会导火，这详细嘛搁爱调查。 透天厝火烧，搁请高烟，四边的住户虽然会赴走，不过也是心惊惊。也消防人员接到报案了后，赶去现场拍火救人。过进去就可以进去了，他们用爬的啦。火势是真猛，消防人员拍火，派另外一组人去厝内搜救，因为传出讲包括厝主、一口罩7个人也掉伫咧内底。 那他的意思啊，直接送医。警消甲伤者送病院，有6个人叫着伤，其中一个48岁的男性，找到的时已经不知人，送病院了后也是救无倒来。4月初3暗时11点外，高雄林武区永新4街这栋透天厝熊熊火烧，警消接到通知了后，派17台车、26个人到现场拍火。 火势大约20分钟拍花，也附近的住户表示讲，起火点敢若是1楼的车库。听到那个烧东西的声音，我们开门出来看，结果就发现那个是火烧起来了。9点目前我们到现场，初步的话是一楼汽车的部分，汽车及机车燃烧。 居民表示讲，敢若是车库的电动车当咧充电，也厝主一口罩嘛当咧困，才造成1个人死亡，6个人受伤。也警消初步排除是人放火，起火确实的原因要过来调查。记者高雄报道。